他三把就玩起来，还有不同的，我在想他们装备的。我觉得他们要抢夜曲耶，左边如果等一下这把左边再拿个夜曲，很猛哎。这泰德玩不了吗？对你玩这种战装法师，哎呦，换成水精灵玩勒布朗，我来教你。哎呦。I teach you better. I can teach you better. 哦，赵信也是一个不怕死之人啊，可以。选牛的话，这把你整体的配合性上也是只能先归了。这把 DG 节奏要慢，等勒布朗的分推跟魔豆的边线开始能带的时候，这个选下来，我觉得右边比较强。我不跑步不用这样问，都输呀！有没有好奇？下面勾到三人打两等 ，VIG 下路双人组直接给予一些压力，想要赢下一波，就是会有一股气叫他再往前打一套。因为通常当你有两种选择的时候，哎呦，这里是抓到机会，有点已经给，但泰德状态非常差，这边被普攻 ，stay 住，直接普攻点死了对手。同时 ，BYG 再将人给勾回来，继续连点创造了两颗人头的击杀 ，BYG 完成了线杀。这个可能要爆开。哇 ，BYG 带的人马像是一个团队走进了 DTG 的野区。要跑，闪现665知道得走，出钩吗？Trevor 全是感情 ，WQ 开着魔豆，再能操作都没有用，他就站着，那站着烤，拉进去哎，受不了，直接开大，在外 ，Trevor 等子飞弹也跟着烧。665从后面走出来 ，Driver 还不知情后面有人，知道要出来，瞬间叫了一个闪现65赶过来，用最终过热 Driver 拉开了距离。这里冒凯大绝支援一下，做骚扰，同时中路抓到了勒布朗，但被动触发，在隐形的过程之中还可以跳走。好，这边是派比较多的人过来，两边不想被刀，自己先吃一只，先勾勾看，留到的会是665，星月无双一刷开，但在。这个剑尾里面还是被打了大量的血量，专门过来一开烤将人给击杀，欧卡顶起三个人，但塔口距离太远，只能先卖掉对面的牛后走掉，这波人头最终是由 Slaychu 拿走了。哎呦，有绑到，还有机会在后面绑到后继续烧烤，魔豆没大，塔口被留在原地，一个三绑拍回了塔口，塔口打出了被动加速，但最终还是被蓝宝的火烤给直接烤死当场。Round two， 可是有拿到第五只就够了啦，好，拿到第五，哎。他把重疾按掉了，他重疾帮，他想抢，但护盾突然触发了，就对面的先吃掉，所以护盾触发，他中在了护盾身上，还被反绑一六过来，赵子龙665赶紧走，七进七出，现在是一进一出，你是说一进去小龙八龙池，然后一出温泉，对，一进一出，一进一出，所以他死了七次的话，就七进七出了。我先来看第一波，这里是我觉得是 Husha 玩的好哎，他的那个 Q 用的非常漂亮，因为665已经画星月无双了，其实116是输出不了，但他这个位置是把他打到了进来，他小位移一下，对，小位移了一下，然后后面呢就因为蔡雅这里鬼夫赶到嘛，下路有线权，就把这个优势又打出来了。没错，画面后来团战又开了起来，但分的状态很好，还有大绝跟闪现，这里敢追吗？超级蔡雅，中路要爆了，中路 ，worry。而且这里完全打不了，这里665露头只是帮助自家中路请李小炮离开而已，请你离开，要顶上去吗？顶上去，跳走，我是665，我走了，而且来了，完蛋，这是二进二出吗？二进二出，想要尝试活下来，又被对面的 Q 技能拍回来，普攻一直点，重疾下下去，665想走被拍死，有了什么？有了，左边有人走了，又有了。非常好哦，子龙，子龙，哇，子龙上路第一被绑到了，子龙，子龙选择开桶，搭上了水精灵，但要杀小炮16又成功的跳走了，上路单杀了，前面 Slaychu 的裂地帮他撑了不少的伤害，后面位置16位置正好往前一跳，搭上闪现的分，这次中间想换，但665没有换到人，左边位置泰德也被抓到 ，BYG 打出一波10-0，而且左边的战绩很工整。每个人都是两颗头，哎呦，好工整，好工整啊！对，穿长。哎呦，自己看一下，应该是下路有看到什么，我觉得 Driver 就上了。这个重点是 Taco 怎么跟他打吧，就是还好，拉到他主动跟他打，哇，他直接把自己关进竞技场里面，然后打输了，然后把自己关在里面，他 W 是不是没开到？开到也不会赢吧？这个差还能撑一下，还能撑吗？你要用尽全力，你懂吗？有我看到这个人就是用尽全力啊，用尽全力啊，往前捅，对顶啊！这个伤害完全没有输出到对方后排，16跳到安全距离这里输出，然后蔡雅这边到位置的时候，其实位置也比对方好，直接闪现过墙，直接开点，轰！这里确实死定了，所以往前捅是没什么问题。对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太爽，秃头局，秃头局。
艾斯。玩得好，社长玩得好。秃头局，上面写秃头局，对，你还可以问一下 Driver， 不知道什么意思。剃光头啊。秃头局是还有一点的、哦。11-0，这里下半步再抓，确实排针排起来是非常非常舒服的。对于一些有这个强迫症的朋友，哎，又抓到了。在下半步65被抓到。又绑了一个鬼灵芝，我665跑的有对面的速海快吗？并没有，敲起来绑到，被连续的刺激控制，再拍回来收毛。为什么有闪拍？同时下半边单杀了16，杀掉了水精灵。这个应该是跳脸，然后一有打满，有第二段跳，然后加上闪现。哦，又是个一打一12等打10等，关门打，等一下杀出去，超大，这次 W 开出来，继续骚扰。我觉得现在 BIG 更怕的是，他们真的有人会很怕这个死亡。哎，这个满血要怎么杀、啊？感觉是踩过来了吗？双踩没有了，踩到塔下吗？还是他被这个一挂到的爆弹炸到啊？踩一下双踩，他生气了、欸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啊！交了闪，普攻出去了，一滴闪现普攻，闪现普攻，闪现普攻，他怎么飞回来了？预示着砰，这个塔要掉了，超级多的虫啊！直接把塔给咬破，左边位置665想要尝试的切入被抓到了，新武装一刷开，在对面小炮一屁股直接把他坐死了。哦，是，哦，但蓝宝这里的落单，过热的同时是 DTG 的机会，凯撒飞了过来，三个人要抓 Driver 没闪，假装有闪，后面有 TP 要救 ，Driver 继续在旁边，对面终于意识到了他没闪的死了 ，Driver 倒地，16赶到将人给推走，打了一套伤害，一敌三也拖了时间，痛啊。但16被关进里面了，这里面是 Taco 天上这一锤拿下了虾蛋，还可以闪现离开，但分追了过来，直接大绝一收毛收掉了 Taco， 同时左边实力数留到了665，这里子龙被留住了，他现在五进五出，哎呦，交了一个闪现，拉开了与对手距离是能撤退的，这里其实左边吃巴龙的速度也挺快的，双射手，右边。闪把这么派哦！水晶被控到动弹不得，就算有本身的被动，身上爆弹已经将他提早的预知死亡了，预告了。我这个很凶狠，已经死了。这个很凶狠啊！啊，直接 rush， 直接 rush， 这里要靠我们赵信了。来了，这次的进出是非常重要的，但史莱柱限制了他，直接一个闪现啊，等于是飞弹撒了下去，队友全部冲了上来。哈口虽然冲过来抓到两个人，在关注了对面的。茂凯，他有机会打赢这个茂凯的，但 Q 技能没中，被动并没有刷出来，选择往后走，但发现出来瞬间都是人，五个人包围在他的身边。哎、欸，但这个状态有点残，这个要吃巴龙有点困难哦。哦，赵信要不要尝试看看？有重疾，有 W， 有 E。对面狙击开始，同时 TP， 先死的是水晶，所以他能快速复活。没有视野，没有视野，不知道血量。那就杀人吗？但差点又走出来，往前打了两刀，这收宝伤害太夸张了，直接秒了两个。16开始追击，是走不进去吗？还是要从上面才可以？665被抓到了，他完成了他的任务。DC 巨人冲过来，这一勾勾到了，有这个很极限啊！闪现敲，欧卡进场，但队友并没有要跟，有可能在精力抑制的情况下还是要死。后面拉了一下，是拉了一个辅助，终于有机会来杀一下史莱柱了吗？锤死史莱柱，但出来瞬间也是直接爆毙。后面位置16直接跳进了塔里面，把对手给推走，让小兵跟虫子压进了主堡前。后面位置水晶一跳出来，但被定在原地后就直接被秒。后面位置输出再拉满，闪现过去连 A driver 已经拿下了两颗人头，剩下泰德一个人很努力。伊卡西亚魔雨已经下到没有雨了，伤害还是不够。主堡塔全部掉落在23分钟的时间内 ，BIG 以更迅速的方式来结束对手，主堡爆掉。我们恭喜 BIG 在今天的比赛以2-1击败 DTG， 拿下3连胜。三把是23分半就结束游戏了，而且可以说是三线全部都是优线了。然后茂凯基本上能拿的物件他都基本上全控，是，所以 BIG 赢得非常的简单，然后也很顺利。这场节奏非常的舒服，让他们整场比赛没有任何的压力。来看一下今天的 Driver， 哦，雀巢东山，太烂了，所以我要来打中路，结果呢？
并没有。基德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哎呦，这把比赛竟然是往我们这在今天。应该说，这今年呐、啊，春季赛换路的水精灵开刀，是在这个伤孔上面撒盐呐、啊。但其实今天水精灵，实话实说，他玩的并没有很差，尤其是赢的那一把是靠他的凯莎给救回来的。没错，对。但这一把就是你选了勒布朗，但真的面对到这种 counter 你的小炮，真的是没有什么打不了、啊，没有发挥的空间、啊。没错，就是现在勒布朗的这个物理出装，在 PCS 来说就是一个比较难实行的，到底谁能够破这个蛋？没错，我有点期待，但我昨天有看到新版的这个更新释出，就是之后的电刀是好像会被削弱的，那可能你勒布朗就会完全消失在赛场上。